知道你在看我，知道你在看我，其实还忘不了我，因为我是最初最初的恋人。哎，各位观众，第22届金曲奖流行音乐最佳乐团，哇，马自卡，哦，就是这个手势。我觉得以后称赞人就可以用这个手势来，怎么样？哦，你有我很棒哎，还可以互动，还可以互动，你很棒哎，好棒啊！啊，喂，哦，来，来，右下，很棒哎，好棒。今天是6月25号，金曲奖是在7月1号。对，马自卡这次入围了4项。来，右下。我们今天有大来宾，这位大有来头。2022年最红的一首歌，绝对没有人没有听过。然后你还在节目中公开称赞他，他的歌那么厉害，随便唱就几百万人点阅。来，你去年发行的2首歌曲，点阅率加起来多少？好好，就是这样。但他一首歌就多少了？对啊，一首歌就好几百万了。怎么差那么多？所以我们今天找他来，好好来教你一下怎么唱歌。对，来，我们来欢迎，好来，八大熊。哇哇哇！哎哎，大牛哥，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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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哎，哇，你现在很红哎，正红。哎呀呀，来送个礼物。送礼物？对对对对对，这是当地的哎伴手礼。伴手礼。对对对，我在客台不是有主持一个闹热打擂台客家的金曲歌后，我不知道你认不认识吉娜。他突然有一天，我们在录影，我们准备化妆的时候，哎，刘哥，刘哥，哇，这首歌很好玩哎。前面那位太太，走过来，走过来，让哥哥来给你一点爱，爱，爱。所以，我去年我就知道他了，然后后来，哎，就出了一个《放进去一下下》，哇，就大红。而且你看，虽然熊哥在去年跟今年发的歌曲，大家看来是歪歌，但是对我们来讲，熊哥唱出原住民的乐天。自由自在，对。其实你看，如果是我们标准唱法，可不可以放进去一下下就好？可能会这样子唱，他不是，他是可不可以放进去？哎，就把原住民的那种特别的元素这样哈，就把它放进去。不是，他其实在旁边，你不用模仿他唱，请他唱一次就好。可不可以放进去一下下就好？他的共鸣点非常的好，谢谢谢谢。熊哥教他唱歌，快点来，怎么唱？哎，真的教一下。真的没有啦，真的。然后熊哥最近又出了那首歌，哦，来叫什么？最初的恋人。熊哥真的跳得很好，真的很厉害哎。哎，你是唱跳歌手哎？对啊，以前有跳过舞啦。哦，真的？对对对。所以姑丈，你看哦，熊哥他在工地，他在练歌，然后他在工地又该干嘛？跳跳舞。哎，所以我跟你讲，那栋房子盖到现在还没盖好。好了，来，今天让熊哥鉴定一下两位表弟练得如何。啊，好，来来来来来。不要不要让我，不要不要让我，反正爱的不是我。今天我要醉，一定要拿到最后 ，baby。知道你最看我，知道你最看我，其实还忘不了我，因为我是最初。最初的恋人。哦，哎哇，哎，而且哦，熊哥的舞伴都是超厉害的。哦，对对对，对不对？对，严明娇啊，都是男生，对，但是都打扮得很娇艳，啊，很强哎，他们，哦，那个动作也是都非常到位，表情很有戏哎，我看到有一个是这样。哎呦，有有有有，对，大哥有哈，我不晓得，我没有看后面。不要不要，没有啦，他吃槟榔啦，吃槟榔啊，吃槟榔。哎，我觉得刚刚那最后那一句真的，哎，你最初，好对对，你最初，你最初的恋人。哇，哎，我们都是图籍店家，这一次图籍艺人，哇。哎，各位观众，第22届金曲奖流行音乐最佳乐团，哇，马自卡，哦。
这个手势，你的音乐很粗啊。熊哥这一次出的歌曲叫《最初的恋人》，真的觉得他里面的手势设计的太好了。我觉得以后称赞人就可以用这个手势来，怎么样？哦，你有我很棒哎、欸，还可以互动，还可以互动，你很棒哎、欸，好棒啊！喂、啊，哦，来右下，很棒哎、欸，很棒。那样，我要先跟大家讲，今天是6月25号，金曲奖是在7月1号。对，马兹卡这一次入围了4项。哇！来，右下。哇！真的，太强了！感谢大家，感谢大家。因为我们那时候询问熊哥的经纪人，熊哥有没有最好的朋友？经纪人都还没问他，有啊，马兹卡。没错。所以想必你看他朋友多少。那么便宜啦，我便宜有几件，因为我们其实没什么交集，就是有一次是上《康熙来了》，他刚好出那一张专辑叫《水灾》。我眼角已泛成水灾，再讲的人都当不起来，一直祈求你给不起的爱。鼓掌，超爱这首歌，不好唱，我自己都很怕唱那首歌。哦，你那个后面还升半 key。原唱说自己都不太敢唱了，然后你唱成这样，我只好听啊，真的很好听啊，而且我还看过你有唱一首 R&B 的，陶喆的，对啊。无法修炼伊，不轻功对名吹。陶雄，陶雄，陶雄，哇塞，花脸陶雄。厉害！我们刚刚有提到有人把熊哥当网红，但是姑丈把他当什么？觉得他是歌唱家，真的会唱歌，真的是会唱。我觉得他的歌好像很好笑，但是其实他唱功很厉害。对，他唱功真的很厉害。其实你看哦，不管是马兹卡跟熊哥，他们的音乐里面有着奔放跟自由，这个学不来，装也装不来的。就像他这种歪歌，独树一格，创造出他自己的路线。但是他也很折善固执，他走了快20年。坚持不改，就是要走这个路数。对，为什么你都没有想要放弃？有，音乐其实吃不饱，生活还是会有困境的。对对，还是要想办法找出路，对是。你看他的眼睛，我跟你讲，他昨天一定有工作。对，你看他那个就是没睡饱，眼睛都还是。就是我烧电汗，眼睛在红。想要先问熊哥，在你做音乐这段路程上，支持你下去的理由是什么？老婆讲一句话了，就是该玩音乐的时候还是要玩。那老婆有曾经想离开过吗？有，那时候就是玩音乐玩得太过分了，都没有钱了，所以老婆就跑了快一个月。啊，对，哇，那你开心一个月？放飞自我，对，跟你讲的，对对对。突然没有人管他，我也沉思了2-3天了，我说以后会认真工作，承诺他。因为现在有小孩了吗？还没，所以没有钱不敢生啊，不敢放进去，不敢放进去，只是太粗了，放不进去。我不相信，钱少不是这样的，我不相信。大雄，你还没进来吗？大雄，没有啦，但就是蛮辛苦的，跟着我真的非常辛苦。他跟我有时候就会去工地上班。哦，很感谢他，不离不弃的，所以我也非常的认真去追求梦想以外，工作还是要做，对，所以 I love you。在这一片欢声笑语之中，我们看到的不只是属于原住民的浑然天成的幽默，更是看到令人称羡不已的友情。八大雄与马兹卡这两位唱功极佳的原住民歌手，虽然在台湾华语乐坛目前都已各自雄霸一方，走着截然不同的道路与风格，但他们骨子里那股对于音乐的热情都是来自于同一个根源，都是从那个无所畏惧一心只想开心唱歌的少年开始萌芽的。如今就算都已成长为苍翠挺拔的大树，也仍然在两头相望着，并告诉彼此继续长大吧，我挺着你。最后再次感谢马兹卡与熊哥陪着我们用笑声为台东做了一个漂亮的开头，也用着他们的故事带着团队与观众朋友们一起开心的回到原点。